你觉得会有完美的犯罪？04年雨夜，一个男人失踪了。你说这意味着什么？绿藤不是一个说白就白、说黑就黑的地方。你知道大家怎么看你吗？怎么看我？黑警吗？出事了，我告诉你，扫黑除恶嘛，我懂。这么说吧，这事过不去。所有涉黑涉恶的人都够狠，够恶，也够绝，简直是无法无天。上手段，我们不仅仅要打击黑恶势力，那我不行了。更重要是要挖掉背后那把伞，对手已经走在我们前面了。目标人物出现，你过来吧，小哥。